事事如意大吉祥，家家顺心永安康，横批四季兴隆，祝祖国百花吐艳春风暖，万象更新国运昌，横批国运昌盛。陈小春的土味情话大挑战，就你可以看一下，然后对着镜头演绎一下。我给你备注为一行，干一行，爱一行。然后第二个，给你变个魔术。好，已经变完了。什么都没看到啊！我变得更喜欢他。给你变个魔术好不好？什么没看到？我变得越来越喜欢你，宝宝，过来一下。怎么不看路啊？你装到我心上去了。咦！先，生活归生活，理想归理想，现实归现实。生活归生活，理想归理想，生活。生活归生活，理想归理想，现实归现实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想说你归我。好，霸总啊。霸总你知道什么意思？霸总，霸道总裁。你彩儿姐平时会喜欢您讲这样的话吗？我没有，这里什么都好，这里什么都好，这里什么都好，因为这就是人。那以后愿意在生活当中跟彩儿姐讲一下这样的土味情话？缺了你，这个你知道，你知道缺了你是什么吗？不知道，是缺了你。